好，我是韦永山。在剧中我会饰演一个非常高智商的李玲玉。那她在戏里面其实是一个解密天才，在我的生命里只有破译，其他的事情跟我无关。我也不是老鬼，那是谁呢？大家好，我是徐璐，在高中中千金，然后做事很这个数学天才，就是虽然是刚毕业，但是其实他脑子很快，跟我本人不是特别符合，所以演起来有点，但是就演这种角色很刺激，我觉得。我是韦永山，在《风声》里面我饰演的是情报科的李玲玉。李玲玉是一个破译天才，她对所有的事情都是过目不忘的强。所以基本上没有什么事情是难到他的。因为我的衣服都是那种很公平系的，然后特别好看。有一个缺点就是它勒得特别紧，每次我们坐在那拍很久的戏，我就感觉要勒得窒息了。然后在里面很不容易，因为我们的台词部分实在是太多了。所以基本上，我想说是4个月以来，基本上是我每一天我都不敢出去吃饭，每一天都是关在房间里面做功课，而且是我说台词的时候，很多时候是真的很困难，但是我觉得是我完成了，而且我特别开心，我觉得这个角色应该是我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突破，会是我一个很精彩，是我接到我自己作品那么多作品以来，是我最有成功感的一个角色。可是我不相信。电能半杯小鸟扶着家，正方半杯就来这么高。今天再次奢侈一把，雷霆嘎巴，头球拉手，俄罗斯的今天来的俄罗条、俄罗果、俄罗麦、大香肠、熏红糕、熏骑马、熏蹄筋儿和熏牛肉片、酸花生、酸豆啊、酸黄瓜和酸黄瓜、牛肉肠、牛蹄筋儿、牛肉片和熏牛肝、头球拉手。可是我不相信。电能半杯小鸟扶着家，正方半杯就来这么高。今天再次奢侈一把，雷霆嘎巴，头球拉手，俄罗斯的今天来的俄罗条、俄罗果、俄罗麦、大香肠、熏红糕、熏骑马、熏蹄筋儿和熏牛肉片、酸花生、酸豆啊、酸黄瓜和酸黄瓜、牛肉肠、牛蹄筋儿、牛肉片和熏牛肝、头球拉手。头球拉手。先弄半杯小鸟扶着家，剩方半杯就来这么高。今天再次奢侈一把，头球拉手，雷霆嘎巴，俄罗斯的小羊毛，先弄半杯小鸟扶着家，剩方半杯就来这么高。今天再次奢侈一把，雷霆嘎巴，头球拉手，俄罗斯的今天来的俄罗条、俄罗果、俄罗麦、大香肠、熏红糕、熏骑马、熏蹄筋儿和熏牛肉片、酸花生、酸豆啊、酸黄瓜和酸黄瓜、
肠、牛蹄筋、牛肉片和熏牛肝，高清辣高清辣先弄半杯小鸟伏特加，剩3半杯，就来这么高。今天再次奢侈一把，高清辣少，雷霆大巴，俄罗斯的日落的静谧，爱着天空一闪来着你，全部 come for it， 我的爱也全部 come for it， baby 这是我给你的礼物，只想把你藏在我的姐姐，我想再帮别的粉丝转达一下，老公我爱你。那我是不是说老婆我爱你？说老婆我爱你。开门！美女。小莫，如果我是 DJ， 你会爱我吗？你会爱我吗？你会爱我吗？如果我是 DJ， 你会爱我吗？你会爱我吗？你会爱我吗？出去。